这一个个火力值燃爆的画面，正是我军海上射击训练时的场景。和地面相比，海上射击受风力、风向等环境因素影响，靶标在海面摇摆不定，会给射手增加难度。因此，要想精准命中海上目标，官兵们必须经过刻苦训练，直面各种各样的挑战。由海军大连舰、长沙舰、柳州舰、岳阳舰等多型主战舰艇组成的舰艇训练编队抵达目标海区后，各舰迅速占领有利阵位，组成综合防御队形。柳州舰第一时间上报水面目标信息，编队各舰随即调整组成对海打击战术队形，对目标实施打击。大连舰、长沙舰、柳州舰、岳阳舰主炮对目标实施集中火力攻击。水面威胁刚刚解除，空中水下敌情接踵而至，对空预警探测部位发现多个不明空中目标，最终将可疑目标成功击毁。与此同时，055型驱逐舰南昌舰和054A 型护卫舰潍坊舰也在进行实弹考核。南昌舰率先发射对空导弹，拦截并击中来袭空中目标。这时，舰艇雷达发现有空中小目标接近各舰，南昌舰、潍坊舰相继发射多枚干扰弹，并快速机动规避。这一次次的精准射击都不是一蹴而就，而是无数次精血苦练的结果。接下来，让我们到海上去探秘这些精彩瞬间的背后都有哪些不为人知的故事呢？当前海区风浪较大，转入大风浪航行。这是东部战区海军某导弹快艇的作战指挥室。此刻，这款号称海上飞鲨的22型导弹快艇正在海上进行实弹射击，而在导弹快艇上进行实弹射击可是出了名的难打，这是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船速快，海水量小，风浪稍大，船就会跟着风浪摇摆，并且是没有规律的摇摆。战斗警报，上级通报，在我东南方向有敌武装渔船活动。22型导弹快艇是一种以反舰导弹为主要武器的高速穿浪型艇，吃水浅，适合近海作战。22型导弹快艇可以快速接近目标，迅速调转船头，并以每小时数十节的高航速脱离战场，因此22型导弹快艇还有海上飞鲨的美名。这些灵活炫酷的动作可以让我们感受到22型导弹快艇的硬实力。指挥海上飞鲨进行第一次实弹射击考核，副艇长苏子斌的压力很大，他究竟会有怎样的表现呢？此次实弹射击靶标是由其他22艇拖拽的橡胶气球，射击期间目标会在海上快速移动，
们这次靶标啊，14米乘10米的充气气球，面积不大，加上海上海况较差，风浪较大，拖靶会随着海浪上下起伏，左右摇摆，甚至会被海浪给遮住，难以稳定跟踪。想要精准命中目标，还是有一定难度。当前海区风浪较大，转入大风浪行情。左舵15，左舵15。海上的风浪远远超过了官兵们的想象，很快就有一些战士出现了晕船反应。苏子斌的状态也不如人意，他还能够完成射击考核吗？战斗举报，上级救火艇立即出击，对其实施舰炮攻击，务必将其击沉。随着苏子斌拉响战斗警报，艇上的气氛骤然紧张起来。实弹射击倒计时1小时开始，更让苏子斌紧张的是，他们的射击机会只有2次。发现不明水面目标，方位18度，距离98.5列。很快，苏子斌就发现了目标，这也为他们射击瞄准赢得了时间。很好，跟踪目标，再跟。然而，让苏子斌没想到的是，虽然及时发现了目标，但是由于海况复杂，涌浪较大，好几次都让跟踪好的目标丢失。发现目标，跟踪好。随着实弹射击临近，留给苏子斌的时间不多了。苏子斌终于跟踪到了目标，第一次海上实弹射击仅有2次机会，苏子斌能否顺利击中目标呢？好，短点射，放，短点射，放。然而，让大家担心的情况还是出现了。苏子斌的第一发弹并没有命中，这让他瞬间紧张起来，时间越来越少了，他能否调整心态，把握住最后一次机会呢？向下修正6个毫弧度，向下修正6个毫弧度，保修完毕。好，长脸色放，长脸色放。好，设计完毕。好，暂停，人员上炮位检查。暂停。我们这个反应也比较迅速吧，然后第二发修正完毕之后，这个直接就命中了。实际命中了之后，感觉就一下子这个如释重负了，应该是开心吗？开心，开心。有多开心？非常开心。空中力量，海上射击，飞行员不仅要经受风浪的考验，更要学会在大雾中寻找目标，瞄准击发。那么，恶劣天气到底会带来哪些危险？飞行员又该如何练就精准的射击技能呢？南海海域，数架歼击机挂弹升空，在空中完成编组，以海上超低空隐蔽突防的方式向海上靶场快速挺进。打任务，承担军务。可以啊。进入靶场空域，飞行员根据天气情况和指挥员口令建立攻击航线，对海上目标实施水平轰炸。打得好啊！由于海面雾气浓，风浪大，目视距离受限，靶标不易被识别，因此我在创建最佳攻击航线，完成俯冲、瞄准、攻击、脱离等动作时，还是比较困难的。训练进入白热化，新一轮海上目标打击命令下达，飞行员操控战机迅速转向新的攻击航线，对目标进行俯冲航线射击，战机随后加力爬升，利用高空云层摆脱敌追击。
实际上在海上进行精准打击，面对复杂气象条件的不仅有歼击机的飞行员，还有直升机的飞行员。大雾弥漫，海浪汹涌，恶劣的天气仿佛在为难直升机飞行员经纬，而此时他正在进行海上实弹射击前的适应性训练。看不到目标，受大雾影响，经纬在盘旋几圈后还是没能找到目标，还有不到一天就要实弹射击，这让他开始变得忐忑起来。刚开始你前五分钟找不着，那到十分钟再找不着，你人的心理可能是确实会有一定的变化的。出师不利，在即将进行的空地导弹射击中，经纬能否克服心理的障碍呢？就是激动，有一点点紧张，有没有信心打好？有。经过一夜大风，这一天的天气已经没有了大雾，这也给经纬增添了不少信心。但是由于大风天，海面风浪也大，海上靶标势必会随着海浪波动，经纬能否挑战成功呢？因为天气能见度高，起飞两分钟后，经纬迅速通过观瞄系统锁定了海面靶标。准备作战，准备好攻击。谁想到，就在这时，意外情况再一次出现了。我准备激发，准备发射了。然后我摁压一下没反应，怎么回事呢？经纬按完发射按钮，十几秒过去了，导弹并没有从挂弹架发射，这在之前的训练中从未发生过。经纬顿时紧张起来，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呢？发射按钮按下而导弹没有射击，最坏的情况将是导弹在几十秒后爆炸，经纬必须要争分夺秒弄清原因。调整心态，经纬开始冷静分析。几秒后，他发现了发射角度的问题。在我发射前，我其实那个三角已经就是可能刚好偏离就出去了，有两度。然后这个就是，然后摁压之后，所以没有反应。原来是因为海上瞬时风力太大，直升机的航向在经纬按下发射按钮的瞬间被向左吹斜了两度，导致识别目标失败。弄清了问题后，经纬迅速调整状态，准备再次尝试。然后等导弹出去之后，其实它飞行距离是比较长的啊。当时瞄准在上面，感觉就时间过得好慢，这个弹怎么还没有命中呢？但是当导弹就是从观瞄画面中看到导弹就是把那个目标击中后，就是靶标整个就炸得粉碎，然后心里一下子就轻松了。最终在大风天气下，经纬精准完成了空地导弹的射击，